俗话说啊，会买的是徒弟，会卖的是师傅。股票投资当中呢，如何选择一个好的时机卖出，是每一个投资者不可忽视的一个问题。今天呢，就教大家一个简单的方法，依赖2个指标可以轻松的逃顶。这2个指标呢，就是 MACD 和 RSI 指标，它们可以组成一个短平快的判断点位的小组合。5分钟学会。大家好，我是 Harry， 一个化繁为简的讲大白话的投资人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 MACD 的实战买卖口诀。第一，多空分界看零轴。因为零轴是 MACD 的指标的一个强弱分水岭，当这个指标线在零轴上方的时候，市场是处于一个强势的区域，适合做多；而在零轴下方呢，则是弱势的区域，做多的风险呢就比较大了。第二个就是水上金叉多上涨，在零轴的上方出现的金叉是较为安全的一个卖点。也就是说啊，当这个快线上穿了慢线的时候，如果金叉的位置离这个零轴越近，往往就意味着之前的调整越充分，买入之后的这个上涨的空间和安全性也越高。第三，水下金叉多反弹。当然啊，零轴下方的这个金叉呢，通常只是一个反弹的信号，而不是反转的信号。是否可以进场，是短期的反弹，还是中期的一个趋势的反转，我们要结合其他的指标一起看。第四，抄底看水下底背离。当这个股价不断的创出新低，但是 MACD 的指标低点太高的时候，形成一个底背离，这个是下跌末期的一个信号。这个时候呢，激进型的人可以考虑一下清仓的入场，但是需要结合大盘的走势和股票的支撑位等等因素，做好一个风险的控制。第五，逃顶看水上顶背离。当股价创出新高，但是这个 MACD 的指标高点降低，形成一个顶背离，这个是上涨后半段的一个信号。这个时候呢，可以考虑减仓，但是需要结合整个市场的整体情况和个股的股性啊，避免一个盲目的清仓。第六就是卖空看零轴附近的死叉。在弱势行情当中啊，当这个快线和慢线在零轴附近出现死叉的时候，是绝佳的一个卖空时机，很有可能这个反弹结束，暴跌即将开始。大多数的散户呢，虽然使用过 MACD， 但其实啊，并没有掌握其精髓。今天呢，我就要分享一个机构专用的参数，帮助大家更好的运用这个 MACD。我们的软件当中啊，默认的 MACD 参数往往是12、26、9，而机构的参数呢，则是5、34、5。这个参数组合呢，既稳健又灵敏，能够更好的捕捉这个买卖点。大家可以在自己的交易平台当中啊，尝试调整一下参数，感受它的效果。如果在弱势行情当中 ，MACD 要结合 RSI 指标来进行一个实战的操作，它的效果呢会更加的明显。RSI 指标呢是以0到100之间的数值为一个波动的范围，它是通过计算一段时间内上涨的幅度占总波动的幅度的百分比，来量化这个市场的买卖情绪。当这个数值越高啊，它代表买方的力量越强，而市场偏向于强势。数值越低呢，就代表这个卖方的力量越强，市场偏向弱势。那一般来说呢，市场上喜欢设定这样的一个数值，就是当 RSI 突破70，代表了超买的一个信号，代表这个市场短期的涨势过猛，而买方的情绪过热，价格呢可能会回调。如果 RSI 跌破了30，那就是超卖的信号，代表这个市场啊短期的跌势过狠，卖方的情绪过度的悲观，价格可能会反弹。但今天呢，我们要用到的这个机构指标是以75为一个逃顶的判断点，不是70啊。OK， 那了解了这些之后呢，我们再来看看机构是怎么做的。首先呢，我们将 MACD 的参数啊调整成5、34、5。那么我们观察一下 RSI 的指标在股价上涨至危险的位置的时候，会出现2种情态。第一种就是上升的幅度大，突破了75之后再下穿75，下穿75呢即为卖点。二就是上涨的幅度不大，时间较短 ，RSI 呢靠近75或者是触碰到75之后立刻的下跌，这个也是卖点。那结合 MACD 在0轴以上的死叉卖出，能够有效的回避大幅下跌的风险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结合实际的案例来理解和应用啊。在这个例子当中，在这一波上涨的过程当中 ，MACD 的快慢线上穿了0轴。RSI 的数值在这里快速的拉升，突破了75的时候，迅速的下穿75。同时呢，伴随着 MACD 的快慢线在0轴上形成了一个死叉的形态，这个是非常精准的一个卖出的信号。股价在高位调整一段时间之后 ，MACD 的快慢线跌穿了0轴啊，市场是处于一个弱势的区域，走出这一波暴跌的行情。好，那我们总结一下这节视频的3个内容，大家如果想要更方便也可以截这个图来快速的查阅。第一个内容呢，我们了解了 MACD 的实战买卖口诀：第一，多空分界看0轴；第二，水上金叉多上涨；第三，
水下金叉多反弹。第4，抄底看水下底背离。第5，逃顶看水上顶背离。第6，卖空看零轴附近的死叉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 MACD 的参数调成机构参数5、34、5。第2个内容呢 ，RSI 的指标的作用在0到100之间波动，量化市场的买卖情绪。一般来说呢 ，RSI 突破了70，代表了超买信号；跌破了30是超卖的信号。那我们这里用的是机构的参数75来结合 MACD 一起看。第3个内容 ，MACD 加 RSI 如何看？如果 RSI 跌破了75之后再下穿75，下穿75即为卖点，或者是 RSI 触碰了75之后立刻的下跌也是卖点。那我们要结合 MACD 在0轴以上的死叉卖出，能够有效的回避大幅下跌的风险。好了，这个短平快的方法呢，应该对大家来说既好用又好学。仅靠 MACD 和 RSI 2个指标就可以让你卖在高位，让你的投资收益比别人更加的稳妥。希望这个短平快的小组合能够帮到你。我是 Harry，不要忘记点赞订阅，我们下期见。